当甲骨开裂，一种神秘的噗噗声传入人们的耳朵。在庄严的仪式上，这种声音就像是神和祖先在回答人们的问题。明天会下雨吗？明天会有雷电吗？即将的征战会取得胜利吗？王后的孩子会是男孩吗？那月食会是不吉利的象征吗？所有疑问都在和神与祖先的对话中得到了答案。当一些事情应验了神灵的答案后，巫师就把占卜的结果刻在甲骨的正面，文字就这样被流传了下来。令学者困惑的是，这些文字和其他古文字有明显的不同。无论是苏美尔人还是古埃及人的文字，都处在象形的阶段，甲骨文却脱离了图像式的描摹而形式化了。公元前1000年左右，人类突破性的发明字母，各个民族的文字逐渐向字母化的方向演进。然而，在古老温暖的中国大陆，文字却一直保留着原初的某些特质，经过缓慢的演变，形成了现在的汉字。但是，大部分甲骨文让现代人感到费解。经过100多年来中国学者艰苦不懈的努力，已经破译了2000多个文字。然而，这还只占了发现文字的1/3左右。尽管如此，通过对甲骨文的研究，专家们对中国古文字的形成过程已经有了一个肯定的推断。这种有着完备体系的文字，必然需要一段长时间的孕育和发展。在它之前，毫无疑问会有文字的雏形存在。甲骨以前的这个文字现在已经有所发现，是吧？这个你比方说在郑州就出过刻字的这个也是这个甲骨上头有字那就肯定是比这个早，它属于郑州二里岗时期的那么还有这个我们在一些陶器上发现的一些，有的呢虽然我们不能确定是文字，可是可以说是原始的文字有关系的一些符号，是吧？至少有些应该说是和文字有一定的联系关系。不管怎样，这些神秘古怪的文字总能引发人们的思古幽情，以至于美国的一个计算机软件公司也以甲骨文命名。有了文字，远去的历史就不再那么晦涩了。正是文字使得我们更好地和先人交流。这些神秘的线条、美丽的造型，也许契合了人类心灵深处不可解释的梦想。它们召回了似乎被遗忘的某种记忆。那时正是人类文明的婴儿时期。